烟给人一种繁花变得荒芜污秽，每人进入暮年的感觉。但自古至今，世人都欣赏词中的另一句：“细雨梦回击塞远，小楼吹彻玉笙寒。”由此可知，知心人是多么的难得呀！李后主屈，王导辞至李后主而眼界始大，感慨遂深，遂变灵公之词而为士大夫之词。 自是人生长恨水长东，流水落花春去也。天上人间，欧阳修屈，欧阳修《玉楼春》中人生自是有情痴，此恨不关风雨月，只需看尽落成花，始共春风容易别等词句，在豪放中有沉着的意趣，所以更加高深。秦少游屈，秦观词作的意境显得最凄婉。